今天来给大家发个库存，是之前下雨记录的了。早晨起来又下雨又冷的，什么的干不了，上老房子这里拿个篮子去打些白菜回去做早饭，顺便带大家来看今年的菜种哪里，就这里了，从家里来还是有一点远的呢，都已经长好大了，现在来把多的一部分匀来吃了，少留一点长重的有点厚呢。今年的菜是公公和孩他爸来种的，我没在场，这是种下去第一次来打菜，平时是婆婆打回去，然后让孩他爸拿下去的，这次顺便来看打一些回去，婆婆那也没有了，多打点也给一些公婆吃，婆婆脚不方便，现在又是雨天不好走，打这一篮就够了，下雨天长得快，打够吃就行，吃完再来打，过几天来就长得大点了。放一点在这里，剩下的我就拿回去了。我们3个大人吃得快，就多拿些，够吃个2、3天的再来打。婆婆饭做的早已经煮熟了，我还要下去做，带小宝也走了，回来就把菜洗了。雨天的菜泥巴很多，要洗好一会儿才洗得干净。黄叶子放一边，等会洗来给猪吃。这个菜长大后里面是黄心的，不叫大白菜哦，叶子上带刺那种才是大白菜呢，但我更喜欢吃这种，根不多，做火锅很好吃，只是吃的时间比较短。不过我家种了2种，吃完这种大白菜也就可以吃了。农村根本不愁没有菜吃，天天吃新鲜的纯天然食品。洗了4遍水清就不用再洗了，给猪吃的将就这盆水洗来放着，现在去烧火炒菜，等会儿孩他爸回来放的没做好，早上他去准备明天的猪食了，不知道明天会不会下雨，今天下雨下的不是很大，去准备回来，管他下不下雨也放心点，每天什么都不担心，就是猪食比较棘手。奶奶在家找不到什么菜，她就刮了一些土豆切成丝丝放着的，现在先把土豆丝炒了，等会儿就边煮白菜边吃。孩他爸回来，他说弄点肉来炒给孩子们吃，就叫他拿过来了，现在切到锅里去，等一下把白菜煮进去就可以吃饭。天气冷，我是怕冻的，3到4道的做嫌麻烦，反正天气冷，一锅煮下去，吃着也热乎。肉炒黄，放点水煮开，白菜放进去就开始吃饭了，就这样了，简简单单又一餐。吃好饭碗给奶奶洗着，我跟家人们聊了会天，地上干了，我们也准备干活去了。今天是去把路边上那一点的犁出来栽青菜，让孩他爸先推机子过去，我来换一下鞋子再去。孩他爸推来就放到这里啦，他一个人开不上去，等我来了2个人一起弄，路不好走，一个人开会翻掉的。费好大劲，终于推到地里来了，一个人不好换爬轮，我就在这里帮忙弄好，开始犁了，我再去扯菜苗。这里前不久就已经弄干净了的，渣渣也被孩他爸来烧掉了，有一点草也不碍事的，用犁田机来弹也很好干活。等他换上我就扯苗来了，下雨过后一天一个样长，不栽的有点大了，那里也用不了多少苗，选最大根的去栽，活得比较快。小宝本来让他在路上看犁田机的，我上来他也跟着屁股后面屁颠屁颠的来了，没看到我在这里，还跑到上面去喊了一下，我在这里应才下来，一到地里就搞坏事，走在菜苗里面来，都把菜踩倒了好多，抱过来呢，手又不停的在那里抓我头发，
照它这样下去，我头发不是掉光都被扯光的节奏呀，扯得差不多就背来栽了，下来还剩了一小点。等理好，把轮子换上，让它推回去，我在这里打窝窝来栽。早上下着毛毛细雨的，下午就出大太阳了，犁出来的土很蓬松，也好干活。栽下去，希望再下一点雨来活了才放心。可看着这个天，雨是下不来了，只能看天由命了。因为下雨已经下10来天了，这次可能又会晴很久去哦。还他爸把机子推回去来，就帮着打窝窝。我也开始栽了，等会他去接孩子去，我也少干点。一个窝窝一根长出来刚刚好，距离是比较宽的1尺多一兜，到时候长出来叶子分得宽一点。栽一会，公公也来帮忙了。这时还他爸已经回去接孩子了，有公公来帮忙，用不了多久就会栽好。让公公摘着，我来把剩下的窝窝打完，我去挑粪水来淋。有姐妹问，栽下去马上就淋粪会不会坏？其实不会的，因为我们一直以来都是这样干活，只要不是很干的泥巴，淋下去是不会坏的，所以可放心的哈。我打好就直接回家挑粪了，剩下的让公公慢慢摘。我们这边的土质不怎么好，栽下去蚊虫很多，容易把根部咬烂。要是不及时弄粪下去，过2天来看可能就没有了。有时候也是粘成座，有时候有，有时没有，但我们的习惯这样干活了。这已经是第2挑了，淋完还得去继续挑，这点的要4、5挑粪才够用呢。可能我淋的也有点多，一挑没去多少地，反正近，多挑点来长的好些。现在还要回去挑，今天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